霍尊与陈露之间的感情纠合，本以为会伴随着霍尊的退圈正式结束，那曾想陈楠的质疑迅速在网上掀起了热度，一些关于霍尊被冤枉、霍尊复出的可能等话题迅速占据了娱乐风头。18号晚，陈楠晒出霍尊给陈露的转账记录，大大小小有几十万之多，而且还有代购的各种物品，就连称呼都是非常的亲昵，冷暴力差别巨大。从这些可以看出，陈露一定是有隐瞒的地方，但具体是哪些还并不知晓。8月19号晚，再有一名美学硕士、文学博士郑毅为霍尊发声，除了述说两个人的分手之外，还晒出了陈露的聊天记录，言语中满是污秽，丝毫不弱于早前霍尊的口嗨。分手原因，陈露晒出的分手原因起因是因为被狗仔发现霍尊担心影响事业，所以选择让其删除以往的甜蜜瞬间，随后便发生了冷暴力以及不理睬行为，并策划方案逼其分手。郑毅在查完中解释，两个人分手原因并不是因为霍尊的一方面问题，而是两个人的性格越来越不合，分过几次，合过几次。具体过程是去年10月份的时候，国风美少年在北京小聚，霍尊与郑毅挨着坐，席间霍尊喝醉，郑毅便劝说，随后霍尊说出了喝醉的原因，陈露上个月就向其提出了分手。醉酒回家的途中，霍尊向郑毅诉说了分手原因，霍尊解释两个人往后发现合得来的地方越少了，全凭着感情惯拖着，霍尊痛苦，陈露也很难受，分过几次又合过几次。霍尊的想法是，毕竟这么多年了，忍一忍，结婚以后有了孩子可能就好了，但又怕以后好不了岂不是更糟。没想到陈露干脆给他发了一篇很长的分手信。分手原因在两人口中都大不一样，到底谁对谁错呢？暂时不得知。不过霍尊让网友最痛恨的点是聊天群的内容，并不是他和陈露的感情纠纷，毕竟没有结婚属于恋爱，谁对谁错谁也说不清楚。陈露的真实话语，从陈露爆料到现在，传出了关于陈露聊天记录的照片很少，除了昨晚陈楠晒出的转账聊天记录之外，就是这一次郑毅曝光的聊天记录。陈楠爆出了聊天记录，可以看出陈露是一个乖乖女，不像是那种泼妇一样大骂，一口一个老公，看起来嘴很甜。这一次郑毅晒出的聊天记录则是展示了陈露另外一面，言语中满是污秽粗俗的言语，让人不堪直视。试想一下，这是多大的仇和怨呢？再者就是网友对于聊天群的质疑，据悉这个聊天群群名是霍尊说过那些话之后刻意改的，群内口嗨也是疑似有人引导，如果不是因为这些原因，相信这些聊天记录也不会被外泄。如此看来，两人纠葛远非于网友看到的那么简单，孰是孰非，个人感觉还是需要等上海警方的具体进度，毕竟其中涉嫌到诈骗和勒索。